只有身正以后啊，后代兴旺，家道顺达，心正境随心转，心想事成。啊，实际这一段话呀，内容是非常深的，把人、天、地，哎，全部给我们讲了。啊，也是讲到我们的人的这个使命了，大可以大到什么呀？如同宋朝的大儒张载夫子讲那四句话一样，人正鬼神不侵，为政足可服人。啊，张载夫子有四句话讲得非常好，为天地立心啊，为天地立心，你天地是没有心的，人是有心的，人等于就是天地之间的这个心。啊，天心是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地的心呢是厚德载物之德。作为一个人，你是否是非常慈悲，就符合天意了。你做事情是不是非常厚道？就像我今天在讲，现在的金融危机全部是缺德导致的，一句话就概括了。全世界所有经济学家阻碍不了，没有办法解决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想一想，现在这种社会状态是天地在清洗不诚信的人呢。这个欺骗人的人呢，把这些凡事不诚信，凡事偷机取巧的，凡是为利益不择手段的，不诚信的厂家，让他干什么呀？倒闭。大家有没有注意，现在品牌效益全部出来了，品牌效益的它这种立足，它的质量啊，包括它现在很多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所买的东西能追到源头，一扫码就知道了，这是什么地方生产的，来到这个几天，这个地方几天，配料非常清晰，注明的非常到位。啊，过去我们都知道呢，还，哎呀，总经销商上封经销商，现在干什么呀？直接经销商。现在更出现什么呀？工厂家，我不要经销商。我把我所有的经销商的利润我回给谁呀？回给消费者。看是金融危机是不是呢？不是啊，是清理一批人，一批人呢，清理谁呢？不诚信的人，不厚道的人，为了利益不择手段的人，把他们全部干什么呀？清除出去，完全清除出去，要把这些人干什么呀？淘汰出局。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大企业家整合小企业家，保持他的品质，保持他在消费者心里头的信任力度。现在企业，我告诉你，真是拼信任呢，拼质量呢，拼服务呢，说白了就是拼人品呢，就是这样，你人品好不好？这很关键啊，要不我说现在这个时代是大洗牌的时代呀，有德则上，无德则下嘛，就是这个时代需要我们大家要正啊。所以张载夫子讲，为天地立心，我们作为一个人，我们看这一句话，哎，鬼我们可以把它称为地，神我们可以把它称为天啊，那我们能不能为天地立心呢？立什么心啊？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大地有厚德载物之德，我们把这一两块立到我们人的心中，替天地讲出来，
就是天地的浩然正气啊！你要是真有好生之德，我们想想，你能做地沟油吗？你能做染色馒头吗？是不是？你能做的食品里面添加非法添加剂吗？我们经营一定是合法经营，照章纳税，货真价实，就这样在经营你的人品呢、啊。持之以恒，不需要我们华丽的言语啊，也不需要我们伪装的热情。把你的真诚拿出来就行，这就是浩然正气啊！所以为天地立心，我们为这天地立什么心？所以张载夫子这四句称为四维句，他第二句讲到为生民立命，我们为天地立完心以后，因为天地是没有心的。人可以代表天地，我们经常看电视叫什么"替天行道"啊？替天行道在大地上行呢，谁在给他行呢？人在行呢。所以为天地立心，第二句话讲到为生民立命。那为生民立命，我们想想是不是天正风调雨顺，地正万物生长啊？风调雨顺以后，最利于谁呀、啊？最利于万物生长。暴风暴雨的，我们想想，那个庄稼能长成吗？是不是？果实能长好吗？本来百花开的季节，来一场雪，你再看水果全冻死，花冻死了哪能结果子呀？啊，有的你看，我们看到满地长的小苹果，冰雹来了，树都砸坏。所以，我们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生民立什么命？我们实际就是立浩然正气之命。为天地立什么心？我们要是。把这一段话明白以后，你就清楚了。我们需要有一个大的环境，我们今天心思是正的，思想是正的，行为是正的，我们给这个地球上，给我们这个社会，要创造积极向上，啊，要创造利国利民。要创造服务大众的，这种产品，做这样的人，这是我们大家应该要知道的，啊，所有的环境不好，所有的气候不好，与我们人心有非常大的关系，因为人是万物之灵啊。我们现在作为一个万物之灵干什么呀？翻脸比脱裤子都快，手足相残呢，为争父母点钱财，打得头破血流。啊，甚至我看到子女都住着家属楼呢，把老人撵出去，在楼道住，没地方住，这种例子已经太多了。过去我们想都不敢想，一个老人。能要七八个孩子，能养七八个孩子，可是现在的七八个孩子不能赡养一个老人的例子已经太多了，这浩然正气还有吗？没有啊。啊，要不我说为天地立心，在家里面就是孝亲祭祖。人正鬼神自然就不清了。你作为一个人正，人正从哪里开始？孝亲祭祖啊，孝敬你活着的父母，祭祀你去世的祖宗，这是不忘祖宗之德。
啊，为生民立命，就是夫妇和谐呀，不找小三儿呀。我们想一想，是不是夫妻一结婚就要孩子吗？那这就是你们家里离你最亲近的生命，你给他创造了一个什么样的环境？你给他立住命了没有？你培养的这个孩子，未来是要为国家、为社会做大贡献的。同样是父母，人家孔子的爸妈把孔子培养成圣人了，孩子培养成什么样了？我们去监狱看看，年轻小伙子一个一个坐在那个地方。我们把孩子培养成监狱里面的犯人，给国家不帮忙反而添乱。我们把孩子培养成不孝敬父母的人。我们把孩子培养成干什么呀？寻花问柳的人。我们把孩子培养成违法乱纪、违背伦理道德的人。甚至我们把孩子培养成什么呀？赌徒、吸毒的。我们给生命立什么命啊？给儿子儿女的命都立不住。你看我那一天，我碰到几个女士。里面四个女士竟然两个都给人当小三了，脸都不红。哎呀，我觉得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啊，好像很正常。啊，他对我有感情啊，我有感情跟他老婆不离婚，那他不离婚没事，给我给钱就行。啊，意思说他对我有感情，我对他没感情，我现在就是我给你当一个月情人，你给我买套房。我们为生命立什么命？我们给天地如何立心？所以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啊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所以就这四句话，我们想想，按现在这里面名词不是给我们讲了：人正鬼神不清，为政足可服人，天正风调雨顺，地正万物生长。这两句话就是为生民立命。我们别说夸大话了，我给这个立命，给那个立命。我告诉你，把你子女的命给立好，让他不要违法乱纪，让他不要给你祖先丢人。啊，让他不要做出有辱祖宗的行为来。你把自己家的命先立好，你把自己的命先立好。下来再说为往圣继绝学了。你看，行政无病无害，身正后代兴旺，家道顺达，心正境随心转，心想事成。所以，张载夫子这四句话，在国际上全世界很有影响。对他的解说太多了，啊，深了我一想也没必要为这深的去解的。结合我们现在的讲的课，我们给天地立好心，我们给天地立的这个心，不说圣贤之心了，我们做一个正常的心。哎，合法经营，照章纳税。哎，货真价实就行了。更现代化，我们去旅行，不管你做任何一个行业，合法经营啊，你不合法经营，非法收来的钱最后被全部没收，照章纳税呀，国家兴旺，你纳税就是立国呀，啊，货真价实啊，代表你的人品啊，你这货确实是真的。价钱也没有虚报，是实在的。啊，要不我说，就这三段话你能落实，一辈子正能量，一辈子好环境，走任何地方，我告诉你，心想事成。你今天的住等不顺，倒霉运气不好，你想想，你有没有合法经营？
有没有照章纳税？你今天经营的产品有没有货真价实？这个很关键啊！啊，要不这一段话就我们讲的这个"正"字啊，你正不正？要不我说"人不正，拜神无义"啊！你要是不正，拜神没有任何意义。正直无私为神嘛？你是邪的，你是偏的，神能保佑你？我不相信。这是我们大家应该要懂得、应该要清楚的啊！所以人正鬼神不清，为政足可服人，就是为天地立心。我们在这天地之中，当一个正直之人啊！天正风调雨顺，地正万物生长，就是为生民立命，先给我们的子女立好命，扬祖宗之德，把我们的孩子培养成立国立民之人，不要培养成汉奸，更不要把他培养成危害社会、有辱祖先的人出来。